大家好，我们今天看一个这个盘啊，摔了，刺头嘎哒嘎哒响。我们看今天下午给董哥找一个体力活了。我们把这个盘给它打开，这盘呢需要我们一个搓，然后把这个边儿全部给它搓了。啊，这是个严重的体力活。我们拿一个东西来，我们就一点点磨，把这个磨开。这个就是一个体力活，一点点把它撬开。这个需要一个时间，我们暂停一下啊。我们把刺头取出来了，10几个刺头，这么大的。然后我们找一个配件，没办法，我们要开个好的硬盘，把这好的硬盘的刺头拆下来，装到这个实体盘上。我们想办法恢复出去，因为16T 的太大了。这个取磁铁得要使用专业的工具，这磁铁强性非常大。好了，我们拭目以待啊！上设备看。切记啊，遇到这种大盘以后不要再加电了啊，坏了就直接找专业机构去恢复，因为这个难度很大，不一定能恢复成功，但是希望能成功啊。这个盘也很重要，里边数据。我们更换完刺头，我们看一下这个盘，16T 的，我们刚换完刺头，看能不能访问数据啊。哦，谢天谢地啊！因为这种盘成功率比较低啊，无为也能出现，证明这个盘我们不再扫描了，因为扫描可能会坏得更严重。我们大概尝试走一下，如果能的话，我们赶快做镜像。还好这个盘啊，连个固件损坏都没有。我们检测一下，应该很快的这种盘啊，这是企业级盘，还行。我们不扫了，我们抓紧做镜像，因为这种盘不能等待。